师来中途讨海人。大家好，讨海人杨天平。不管天气有偌歹，无论海涌偌厉害，阮游园无顾一切来出海，将性命交予天公去安排。梦啊梦，毋梦早日来出航，因为阮是看起食饭的讨海人。梦啊梦，梦起一家的希望，因为阮是勇敢坚强的讨海人。人讲不该为着钱银来动心，互咸水来破面。啥人知，阮的命运则不幸。为着父母会当甲人来比拼，囝儿事实嘛爱靠阮来牵成。阮只好甲茫茫大海来斗阵，骨力拍拼，为着日后好前程。梦啊梦，毋梦远在来回航。因为阮是看天食饭的讨海人，梦啊梦，梦起将来的希望。因为阮是勇敢坚强的讨海人，谢谢。